无神626-979-5658。来看下则消息。我们继续来关注一下本周加州以及洛杉矶地区的天气情况。暴风雨加雪可能会袭击南加，这警报一直持续到本周五。洛杉矶华人资讯网12月29号记者 Cindy 独家报道，冬季风暴系统在今天登陆了南加地区，大部分地区出现了降雨，山区也带来了降雪。洛杉矶发布了风暴警报，预计将会持续到周五的31号凌晨4点。根据 City News Service 报道，国家气象局预测，海拔5000英尺以上的地区可能会出现1到3英尺的大降雪，海拔4000英尺以上的地区会出现小雪。同时，降雨和降雪将会伴随着45到50英里每小时的强风，出行将会出现相当的困难，甚至最好不要出行。而像 Angeles Crest 的高速公路、Mount Baldy 公路，还有39号高速公路，预计都会受到影响。加州运输部提醒各位司机，如果前往像 Angeles Crest 的高速公路的北部，必须安装轮胎的防滑链。另外呢，部分道路可能也会面临临时关闭的情况。我们刚刚视频上面播放的这一个车随着泥石流滑下来是发生在 Burbank。此外呢，城县也发出了自愿疏散的警报，曾经遭到野火袭击的地区发生泥石流的风险就更大了。气象局表示，像河流和小溪以及其他的低洼地方可能都会发生洪水或者是泥石流。气象预报显示，城县沿海地区的降雨量将会达到 2.5 英寸，山区降雨量达到6英寸。山洪警报将在当日的下午6点生效，并且持续到周四的下午。位于城县的 Anaheim 28号打破了2007年的低温记录，当日的最低气温达到了华氏的56度，2007年当时的最低记录为华氏的59度。本周五天气将会恢复晴朗，虽然气温依然比较低，但是南加地区一年一度的大型游行玫瑰花车游行预计将不会受到影响。